如果有一天中国掌握了能生产5纳米芯片的光刻机，你猜会发生什么呢？你以为他们会卡全球芯片的脖子吗？想简单了，他们做的会更绝。他们明说了，我们要血洗全球的半导体行业，实现反杀。大家好，我是大卫，我们一起来分析新闻背后的真相。今天是美西时间10月17号，开始今天的5件要闻。第一件事，中国的科技界放了一个大卫星，他们自称能够掌握了5纳米芯片的光刻机技术，这儿你敢相信吗？我们还来看一下新闻来源，中国所有的官方媒体、自媒体排名前5的热搜它都罢了。我们看一下统一的新闻稿是怎么说的，你就能明白中共的心态是什么。他说，近日中国半导体行业传来震撼消息，新凯来公司通过深紫光光刻机与自动4重成像工艺结合，成功突破技术壁垒，在不依赖 EUV 光刻机的情况下，实现了等效5纳米制成的芯片。我给大家用老百姓能听懂的话讲，就是荷兰阿斯麦能干的事儿，我也能干，我的成本只是它的1/30，这肯定是重大突破呀。那最后他讲的是这样：东方巨龙挣脱最后一次束缚，即将血洗全球芯片行业。底下留言直接就沸腾了。其中有朋友就讲到，如果这项技术2026年投产那咱们不卡它的脖子，干脆把低价产品倾销全球，直接把什么台湾的那个台积电阿斯麦给它挤黄了，给它搞破产。这种心态我感觉是不太健康的。实际上稍微懂点科技的人不相信这样的消息，但是不重要，只要中国民众相信那就够了。因为在接下来的2-3周时间中国要召开一个非常大的叫4中全会，这个会上要讲接下来15-5，就是未来5年中国经济要达到什么样的目标，就是要定新的 KPI 的时候了。既然要开会必然需要有一个蓬勃发展的这么一个劲头和环境。现在老习使了2张牌嘛，第一个用那魂不吝的一招，说我要控制芯片，直接把这个老川惹毛了，最后他要开成100%的关税。现在双方经过这个缓和已经把这个事儿解决了。实际上老习就可以告诉民众，我把老川美国人搞定了。第二呢，国内这个问题我也解决了。虽然说现在年轻人几千万人失业，怨声载道，有些人呢生活是按天算了，因为他没有积蓄，挣一天钱够一天吃的。那你说经济要搞成这样，按照以往呢，肯定要最高领导人要承担责任，因为你党负责一切，你就要承担一切的责任。现在总理不给你背锅，但老习说了，我现在掌握了全球科技的皇冠，那就是这个芯片光刻机。我们这芯片光刻机如果2020年一投产这可能是万亿级的市场，你这个饭钱就有了。但问题是全球人们不相信不重要，只要中国民众相信，开会的时候鼓掌，老习能够进一步巩固党内乃至全国的权力这就够了。如果说2026年他说的5纳米成本只有这个阿斯麦1/3成本的芯片光刻机没有上市，没上市，那就说明什么？那就说明底下的人蒙蔽了阵那杀几个人砍头就可以了。但是会我已经开完了，这个在中国历史上不知用了多少遍了。第二件事还是讲中国的事，我觉得这事稍微有点沉重，就是关于世代为奴的事。能够让民众为奴的除了专制思想之外，他们自己可能要承担很大的责任。以前我们看电影叫做《为奴12年》，12年就已经是人生中最光辉的岁月，做成奴隶已经很亏了。
但是最可怕的就是世世代代为奴。这个新闻来源呢是新浪财经，在湖南省安化县，就是产黑茶那个地方，有一位班主任啊，他私自在教室里安了一个摄像头，这可是一个小学和中学啊，安完了以后就要监控学生在课堂上的一举一动。在这儿我们必须说一下啊，即使中共摄像头遍地的情况下，他也为了要一丝脸面啊，在教室里边，尤其是中学啊，大学那另说，在中学是不允许装这样的摄像头的。为什么？是因为课堂上是交流知识学习的场所，不是你监控的牢房。思想如果被监控了，它只是一个做题机器，它不可能有创新精神。所以说啊，中小学没有在教室里装那个摄像头，但这个班主任啊胆子蛮大，直接自费装上了。装上以后，学生明显觉得自己的隐私啊受到监控，我们是学生，不是来坐牢的，所以就把这个消息呢投诉到当地的教育局。教育局一看，确定违规了，勒令拆除。但是啊，已经2周过去了，这个摄像头啊仍然没有拆除，学生啊进一步捅到了媒体，大家都知道了。现在啊，当地教育局出面了，说原来是2周拆除，中间不有个国庆假期吗？现在啊，我们让他继续拆除。这件事儿啊，其实它有一个隐藏的内容是你想不到的，那就是这些学校的家长是怎么反应的。我看了一下留言区啊，非常令人心痛。几乎所有的家长清一色的认为这个摄像头虽然违法，但是它应该安。有人讲，这些学生你多管闲事干什么呢？老师时时刻看着你，这有什么问题吗？咱们还必须讲一下啊，不同的思维环境啊，对这件事的认知啊是针尖对麦芒。那比方说这事你发生在美国，这个老师就已经涉嫌违法了，对吧？无论是学生还是家长都在捍卫自己隐私的权利。我是来上学的啊，不是来这坐牢的，你凭啥监控我一举一动啊？如果啥事都在你监控，哪来的创新精神呢？哪来的科技领先呢？但是中国的家长100%，我没看到一个反对意见，都说应该继续安这个摄像头，不要再拆。在这儿呢，我们只能用一句话讲，世代为奴，一旦进入一个人的思想，也许得经过3代才能荡涤干净。第3件事，我们说一下美国的吧。现在啊，不光是老习为4中全会要献礼，其实这老川呢，他也一样。2026年明年就到了中期选举了，他想保住现在2院的领先地位，那必然要有点政绩呀。那这个政绩之一啊，也在他能力范围之内，就是打一场漂亮仗。而这个献祭的可能就是马杜罗总统了，因为在昨天啊，他对外宣布已经授权中央情报局 CIA 进入委内瑞拉干活。至于干这个活呢，大家心里有数，那无非就是策反收买。在这儿呢，我们必须说一下，真正现代打仗啊，军方干的是什么？强攻，摧毁指挥所，轰炸什么导弹，什么战斧一通招呼。但是啊，真正的堡垒摧毁你还得靠内部，就是内部人啊反叛不抵抗，放下武器。这个对于独裁者来说，比飞机大炮啊更可怕。给大家举个例子，在海湾战争时期啊，一些前线的战斗里的旅长突然接到某个同学的电话，老同学前方打仗，我要见你一边。但真正他出来见面的时候，发现是美军的代理人出来了。我们已经锁定你的位置，之所以能找到你啊，你身边有我们的人，你也不用问是谁，你一举一动啊，我们都知道。下一周我们将出动连队摧毁你整个师团。现在你有2个选择，一个是1周后化为乌有，无处可逃；第二，现在有300万美元，再就是几本小国护照，你选吧，3天内给我们答复。你看，作为指挥官的话，他也想，我已经不可能逃掉啊，那只有
拿着$300万去下半生过好日子。所以说这个就是策反的力量。也许这$300万也就是一枚战斧导弹的成本，但是一个师团失去指挥投降了。你看2025年现在只是一个预热阶段，老川从实力上他绝对可以碾压委内瑞拉。委内瑞拉既没有像样的空军，也没什么陆军，虽然有几百万民兵，那都是乌合之众，谁给发薪水就听谁的。所以说真正的大戏我们判断应该是在2026年的夏季左右，在中期选举之前轰轰烈烈打一场漂亮仗。其实这就是捏软柿子，也就是什么呀？欺负这些委内瑞拉这样的效果。如果说他把这俄罗斯干掉了，那才是一大功绩。但明显这不符合老川的判断，咱们就拭目以待，看看明年的大战吧。第4件事说一下，美国现在言论自由这个环境是一言难尽。您比方说海克塞斯国防部长现在叫战争部长了，他前几天发了个通知，给所有的新闻媒体专门报道五角大楼的，你们接下来必须得办一个证，签署一个协议。这个协议就是说，你发稿子之前要经过国防部长的签字同意，你才能发。这记者就不干了呀。在美国的新闻传统中，我们是代表了美国人民民众行使舆论监督的权利。你作为政府行政机关的一个分支、一个部门，你当然要接受舆论的监督这是法律赋予我们的第4权利。现在发什么东西你签字，这跟极权主义国家那个新闻通稿有啥区别只要是新华社、人民日报发出来，各个一转载，一个字不允许改，那还有叫新闻自由吗？大西洋月刊的记者就讲到，这协议咱们不签，宁可我丢了这份工作，我不报道五角大楼了，我也不签。我签完了，我就不是记者了，而是一个通讯员。实际上真正签署这个协议的只有一个极右翼的小媒体我都记不清是什么。但是说即使是偏向于老川的右媒，比方说福克斯新闻他都没签，他也在捍卫自己的新闻自由。毕竟你老川不也就最后一个任期吗？你下一任如果说换人的话，咱说假设换人的话，那我福克斯我还得继续服务所以一个记者、一个媒体捍卫新闻自由才是他们的根本利益。第5件事也说一个一言难尽的事儿，就是共和党青年组团他们有一个2000多页的聊天记录曝光了。这个记录都没法看，至少说里边充满了 F 开头的那些词儿。但我给你理一理稍微净化一下，让你知道他们讲了什么。实际上很多人并不知道讲的有多么出格。你要说极端也能算。有些人直接称呼非裔美国人为那个就是那个黑佬，称呼老莫叫莫老，那亚裔就甭说了他这个是美国的立国根基之一的种族歧视，实际上他就是歧视了，你用这种语言歧视第2，他们还反犹，你能相信共和党青年团里有人反犹吗？他们提到当年的希特勒我爱他那个他是一个美术生，应该把那个毒气室装得更漂亮一些。这个我认为是在犹太人身上撒盐。这个希特勒干掉了600多万的犹太人，这本质上是犹太人历史上的伤口，也是人类文明史上的一个伤口。现在这帮人居然在嘲笑，在调侃这件事儿，说应该把那毒气室装得更漂亮。我感觉这都涉嫌到极端的反人类的问题了。还有一些呢，就讲到了什么这个美国历史上对于原住民的一些杀戮和强奸行为，他们有人讲这样的强奸行为美化，那是一个史诗级的，这是原话这就说明什么？当时占领者对原住民的侵犯他们认为是对的，这就颠倒黑白了吧？实际上我想问那些仍然在支持这个
极端思想的一些华人，你问你一个问题啊，就是你首先啊，无论你想什么，你在这些人眼里那就是少数族裔，无论你想融，你也融不进去。为什么呢？因为有些人讲了，真正只有在美国待了3代的才能叫真正美国人，你没待3代，你就不是真正的美国人。为啥要定在3代这个标准啊？因为川普的爷爷也是刚来美国的移民，他正好3代。但是啊，更极端的言论是说，你无论是100代都不算，只有白皮肤的人才能叫美国人。你看，一多半人又没了吧？最后原住民讲了，如果说按这个讲啊，那我们原住民才是美国真正的主人，才是真正的美国人，你其他人都不能算。所以说极端是没有尽头的。如果你是一个少数族裔，应该要慎重的选择自己的支持者。好吧，今天这5件事就聊到这儿，欢迎关注大卫观点频道，每天都和你更新。咱们特别感谢已经打开小铃铛的朋友，明天我一更新，您第一时间就收到了。咱们明天见。